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龙。今天是我们改造彪哥老房子的第8天了。今天我们依然是去拿快递，拿了一大堆绿植啊，所以过来首要任务又是种绿植了，继续打造我们的那个小花园、小花坛。可以放开半斤了。好，放开你了，来半斤。好，去玩吧。这两个后，这两个又打热闹了。然后看看这个桂花也已经长了绿芽了，这个也已经升起了叶片了，一切都是生机勃勃。这个是什么？哦，我以为是竹子。给他们自己种的吗？直接啃那一头就可以，直接啃啊！直接啃就行了。倒了好多这些植物啊，这个是买的茉莉花，2个树桩，小树桩啊。按照他们说的方法呢，就是把它泡根部泡2个小时，然后再移植。哇，这个量哦！买的老桩的一个三角梅哦，好大一颗，这个种下去应该能开多一点花吧？对啊，这个开好亮。嗯，把这2颗三角梅放一起吧，放在这边缓苗，1个月之后再种。这个水台我们是做多少米的？水台是1.7米的，然后从这里开始到那里是不是2米？你算一下，如果是2米的话就刚刚好。嗯，刚好哈，刚好，那就对了。我们用石灰粉画出来，竖向是1.8米的距离。这个就是洗手台的位置，这个方格子，然后这个就是操作台，到时候可以在这里上下走动，可以给半斤洗澡什么的。然后这个2个坛就是养鱼，养小鱼，放点荷花去养小鱼，这样子做个水井，小水井吧，也算不上是真正的水井。Day 2。不好意思啊，朋友们，昨天那个相机拍着拍着没有电了，然后备用电池呢没有带到，所以呢昨天很多素材没有拍摄成功。那么今天给大家看看我们昨天完成了哪些东西啊？地板完成了，这个是给半斤洗澡啊，然后还有我们操作台旁边的一个地板已经铺了水泥了，然后旁边的这个小吧台彪哥焊的也已经成型了，就这样子。待会儿我们那个伞到了就可以把它放上去。原本我们计划是贴上那个瓷片的，但是好像打的有点不太平，所以呢我们就打算要不就直接喷上那个地漆吧，然后这里呢直接买一个大理石铺上，然后都是大理石一起铺过去，很稳哦。昨天我们就是完成了这些东西，焊接这个吧台，然后还有地板，这里铺上了水泥。然后我们休闲区最重要的一个工具遮阳伞也已经到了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当当，就是这个，哇哦！到时候我们这个遮阳伞一打开，就感觉就上来了。现在把它给抬出去，先把这个底座给拿过来。拿剩下的。焊接的我做不了，但是搬这个东西我还是可以的。诶，什么掉了？太阳能。是那个灯掉了？对。这个是太阳能灯哦，这个还是得接上的。OK， 可以了。我看一下怎么开，因为我们那个这个东西没有放水，这个水箱，所以说得把它给装到里面去，钢管里面去。来吧。诶。这样子就开了，对吧？漂亮嘞，可以吧？好像还能转的，踩着这个还可以转，怎么样？漂亮吧？当当，这个就是我们的罗马伞。以后我们就在这一个休闲平台这里喝茶聊天，晒不到太阳，而且它是可以360度转的。不过我们没有加水。到时候加了水再转给大家看一下就可以了。这2天出太阳出的太大了，所以说一弄一下这个东西马上就很热很热。这个是我们的太阳能，它因为这个伞上面有一个太阳能板，就是它能够让这个灯珠都亮了已经，是吧？那个灯珠亮了吧？哦，这个绿植我们就直接放过去。当时这里是有板吗？嗯。哦。是吧？还留了个位置放花。可以可以，很不错，就这样子吧。然后这个君子兰种了没2天也开花了，好快啊！在网上买了一个浇花的这个水管，这个水管有20多米长哦，直接可以从那一边拉个水龙头拉到这里，
就方便浇花了。现在彪哥要做一个辛勤的园丁，对，这个辛勤的园丁很给力哈。对，这个浇花很给力。然后我们昨天抬那个钢管的时候，把这个缸给砸坏了，不小心砸到的，所以只剩下一个缸用来养鱼了。待会儿呢，彪哥他就继续焊接这几个洗手台的那个钢管，咱们就继续干其他的工作。那么多天了，还是继续锄这片地啊，因为这个地确实地面比较干，比较硬，要锄松一点，好种草皮。等我把这一片都锄了，那就可以种上草皮了。草皮种上，那就有花园的味道了。That woman, she got a hold on me. She's the warmth of the summer, the color of the spring. She's the strongest wind, the calmest breeze. That woman, she got a hold on me. 生活还是得靠彪哥，不然的话我一个人是真弄不来。还好彪哥技术高超，技术了得。以前做过一下子。把这个操作台做得那么好，也就只有彪哥一个人了。马上就完成了洗手台和操作台，看来今天可以搞得定啊！搞得定吗？搞得定，搞得一条过去就是了。对啊，反正太阳也快下山了。土豆，马上你们就可以在这里洗澡了，马上就有一个台面给你们洗澡了。你刚刚被半斤踩了几个脚印在这。哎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走开，走开，半斤，走开。那我往前面切多一点点了。对啊，你要往前面切多一点点。切大概多长？太阳已经下山了，一天又过去了，咱们今天的任务还没有完成。操作台跟洗手台，不过快了，弄完就可以回去吃饭了。吧台也搞定了。诶，我们现在可以把闪的那个太阳能那个灯打开啊！哎，亮了！哇，也太暗了吧！它这个灯珠好暗哦，我们得自己可能挂一个灯才行了。没焊本。That girl's a drinking to my soul. That girl's a drinking to my soul. Now drinking to my holy spoon. 因为白天太热了，所以我们趁太阳下山之后多干一点活。明天早上早起一点，然后白天呢太阳晒的时候，我们就到室内去处理室内的东西。室外太晒了，哇，好硬哦这土。Honey, you drink me and I drink you. You're the kind of love I'm running to. Got a hold on me. 怎么样？看到怎么样？就这样子了，把这里切掉它就可以了。多出来的切掉它，然后豆腐不错，可以，可以。OK， 就这样子了。哦，就是这个灯也太不亮了吧！这个要亮一点哦。这个是用来看的，不是用来照的，完全照不了它这个光亮，太差了。可能很黑的时候会有点亮。嗯。今天到时间了，下班了，两个人都累了，然后也太晚了，看不见。彪哥现在焊接这个也看不见，看不清了。然后，但是我们今天也是完成的不错的哦。看整个操作台、洗手台，还有吧台3个台搞定了，还有这个伞装上了，以及呢，我是把这个地差不多翻完了，弄完之后就可以种草坪了，很快了。半斤土豆在哪里？搬进来。啊，这里，家伙叫，知道。跟太阳，你在这里啊，不要到处跑了。嗯。他们两个现在已经玩腻了，不玩了。两个人见到对方都懒得说话了，除到那个茧出来了，那个茧都好厚了。现在回家吃饭，半斤，回去了。